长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啊。对呀，高兴了。哎，我记得咱们上那时候，咱们特别喜欢喝那个，来，咱们好好喝一个，来，咱们今天得喝。兴起来。这是玲子的五个姨妈，啊，五朵金花呀。是啊。五朵金花，簇家园，打成猪头也不怨呢。啊。怎么样，我这个文采啊也就略逊于我大儿子和我妹夫了啊，一点不差，还行吧，行，还行，行，哎呦呦呦，同学们，哎，还在我这敬酒呢，哎，看着点，哎，来，敬你们二位一个啊，祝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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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新婚快乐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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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乔四梅，乔四梅，人家结婚，你比新娘新郎还辛苦，你注意点场合，二姨都瞪着好几眼。哎呀，你要再这样，你过去跟他们一块去。这就去。交杯酒，交杯酒，行行行行。干了干了干了。哎，马上马上马上。哎，来来来来来。敬你呗。四梅，你看这样，造反人是吗？住老屋吧，照顾你们三个人。你别回，你跟我们几圈。乔二强，啊，你回家去，别往老屋挤。我听了。你们三个真没事吧？唱了10年，这么难听。一无所有。记性怎么都这么好了呀？好事记不住，记得全是些破事。让琪琪结婚，我做了一件伟大的错事儿。什么错事儿啊？你看，你看现在啊，二哥和姐都有自己的小家了，琪琪这马上也要当爹了。哥，你说我跟齐正刚什么时候能结婚啊？嗯。哎呀，行行行，你们老天爷去，我哪知道？一切总是笑我。正刚。乔四梅。你总说我偏心，我跟你讲，每次我刚要喜欢你一点了，你就非要做一件我不喜欢的事儿，你就烦死了。哎，啊，我喜欢你，哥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哎呀，撒手！你今天为什么回老屋去？你管我？我怎么不能管你了？我想去哪就去哪。谁呀？谁呀？
真啊！哎呀，没做梦，你掐你自己啊！真的是你啊，七剑客！真的是你啊！啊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走了多久啊？累不累啊？啊，你是不是累了？走了多久？累不累？小子们，你们酒店发那个一次性提灯了，帮我拿一个。你自己拿。这个是我大哥，大哥，这是戚成刚。你就是在西藏当兵那个？大哥好，我是戚成刚。不用这么正式，你都累了一路了，到家了。你这次回来什么时候再回去啊？我就不回去了。真的假的？退伍了？啊？不是你这才服役多久啊？哎，你就别纠结人家服役多久了。你不是要上班迟到了？你赶紧刷牙。我拿剃刀去。到了是吧？抓紧，别迟到。一路顺风。大哥慢走。大哥慢走。坐吧。就来见我了，没回家，不用回去吗？我先来你这儿不行吗？可以啊。所以是不是我在你所有想见的人当中排第一名啊？